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字不如表，表不如图，图不如视频。从今往后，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教师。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我的目标是够全、够新、够精。听高老师细说 PHP。大家好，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大家好，我是妹子。妹子，咱们前面已经学了很多了。有句话说得好，只要你会增删改查，基本上就可以写项目了， 对吧？因为现在咱们做的网站都是基于什么呢？基于数据库的，对不对？对，会增删改查，咱们就可以写出很多个模块，可以写出很多个例子。所以到这个时候呢，咱们就开始是写例子的时候了。对，把前面学过的知识点尽量串在一起，完成一个完整的模块。那咱们选择什么模块去做呢？用户管理，那前面一直用用户，对不对？图书管理吧，好吧，那咱们就做一个图书管理，也就是对图书表的增删改查加搜索这样的一个项目，好吧，也不能算项目，作为一个例子吧，好吧。那大家会写这一个模块了，那有可能你借鉴这一个模块的思想，你就可以写用户管理啊、分类管理啊、公告管理啊，对不对？这些都是同样的套路，把这几个多个模块凑在一起，有可能就组合成一个项目了。那咱们现在就开始写一个完整的模块。那咱说了，将前面的语法是需要串一下啊。对。所以前面呢，咱们学过几个类，我已经把它组织在这里了。你看，有文件上传的，有图像处理的，有分页的，有验证码的，是否能四个类呢？对。在这例子里边，将咱们前边用过的这四个类，咱们也结合在一起，好吧？那首先我们在这里边就需要规划一下我们项目的一个文件。对，当然了，如果作为我们一个项目多个模块中的一个模块的话，你最好把它建个目录，对吧？比如说我这里边图书管理，我可不可以在这里边建一个 book 就可以，对不对？对。如果有用户管理，我这里边再建一个什么 user。是不是这样？那我现在只做一个模块 book， 对不对？对。然后呢，我们得需要规划一个文件，不管是图书管理还是用户管理，里边是不是都得有连接数据库啊？对，对不对？不能说每一次连接都让我写一遍连接，然后写一遍用户名和密码。对。曾经呢，就是有哥们儿说写个项目用我帮他调一下，对吧？他把整个项目给我传过来了，我在本地安装啊，我才知道什么问题，对不对？对。然后我安装完了。我改了几十个地方的用户密码，才改成我数据库的用户密码，这是不太科学的，对不对？所以呢，我们需要干嘛呀？做一个数据库的一个配置文件，比如说 db.inc.php， 对吧？这样的一个文件，在这里边呢，专门写数据库的初始化的操作。比如说，这里边我们写着连接数据库，我就。先简单写一下注释吧，连接数据库这块 MySQL CONNECT 连接，我只要在那一个地方写，其他所有地方都用到它，是不是？我只要将来上线的时候改一个就可以了。对，用户名 root 密码12345 6，然后后边如果出错的话写上，对不对？连接失败。然后第二步干嘛？选择数据库，对不对？对。选择数据库，使用 MySQL 下划线 select db 这块，咱们库是不是得新建一个呀？对不对？咱不用原来的库了，在这里边呢需要新建一个库。对。CREATE create dtbse， 咱们叫做，既然是书店，那就叫 book store， 行不行？book 书店。建完数据库了，当然你可以用 PHP 买的命去建，对不对？好，那我们这里边 book store 是不是改成这个了？就这两条就可以了吧？对。那如果这块也关闭，不能在这里写，别人一包含上来就关闭了，对不对？这块写上数据库选择失败。那这个文件我们是不是就写完了？那有包含数据库的地方，如果
咱们如可以再配置一些其他的配置文件，咱就不放在这里了，对不对？这是全局的这个配置。那整个项目如果需要配置的话，我们这里边是不是也需要写啊？对 ，config config 点 ic 点 php， 这是整个项目的一个配置文件，对不对？放在这里边，用户也可以用到，是书也可以用到，对不对？书管理可以用到。整个配置，比如说咱们中文字幕集西那个header。来个 CONTNT TYPE 文本的 HTML 叉 set 等于 UTF8 对不对 ？UTF 杠八。那除了写这个的话，我们比如说再可以做一些错误的显示 ，ERROR 错误的第一次那个错误 display 对 DisplayAY display。错了吗 ？Display， 等会儿啊，那个叫 咱们错误显示那个词，那个函数叫什么来？错误显示。我找一下啊。error report 这个啊 这个函数指定错误的级别对不对？我注意的那个级别就不要了，不然每次都得找注意的级别，对不对？这块对，在这里边我们需要常见的几个设置都加上，分别是所有的错误，但是除了什么E 下划线 NOTICE， 除了这个第一条我们配置的全局配置就是什么，设置 UTF 杠八的字符集，对不对？第二个就是忽略什么级别啊，忽略错误，显示所有报告，但不报告注意，可以吧？嗯。然后我们这里边有可能用到时间，对不对？对。那设置时区。设置时区，我们使用的是这个函数。date 下划线de， 是不是这个函数？嗯。设置时区一下，都需要我们在这里边去完善。设置时区，然后这里边中华人民共和国什么缩写的 PRC， 对吧？然后我们还可以写其他的一些变量，比如说每页显示分页显示数量，对不对？假如说我们有分页的话 ，NUM 数量，比如说我们每页显示15个，对吧？这些我们都可以在这块去写。好，这个配置文件我们也写完了。现在我们写完了是数据库的配置，这配置是所有模块公用的，对不对？我只要在这模块添加是不是就可以了？嗯。然后呢，在书店里边一般我们都做有这么几个，这里边的列表页面我们可不可以叫 list， 可以吧 ？list 点 php， 对吧？对。然后呢，我们还可以有什么？添加 add 点 php， 对不对？还可以有修改，我们叫做。med 点 mod 点 php， 对吧？列表里边有修改按钮，然后呢，这是修改界面，对吧？这是添加界面，这是修改界面。添加和修改呢，我就直接在这里边写了。最主要的是这里边，我们做一个模块，它有公用的什么？比如公用的这个模块公用的头，还有公用的尾部，是 fotr 点 php。那这个是我们需要完善的地方，对不对？嗯。现在规划完这些了，整个项目结构了，上传我们就放在这里边，对不对？当然你有样式啊或者什么其他的你再去建，对吧？咱现在只是为了写一个模块。那有了这些了，是不是管理的话最主要的是不是增删改查得对表管理啊，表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在这里我们需要创建一个表。比如说 table， 就是 book 点 circle， 这
这个表的四个语句，对不对？嗯。那我们按照我们建表语句来 ，C R E A T create， 先这样 ，D R O P 删除表，如果 E X S T S 如果存在删除表 books， 对吧？删除表如果存在就是表删除，然后我们 C R E T 再创建表的呀 books 啊，那这表里边分别都有什么呢 ？I D I N T 对不对？Not 非空，哎 ，U T U 下划线 I N C R E M E N T 自动增长，对不对？那咱们说有 I D 属性，还有什么？还有书名吧 ，book name， 有书名，还有呢？作者。书有书名，得有出版社。出版社。出版社是 P U B L I S H， 有 E R 吧 ？E R。出版社，然后还有作者。U T H O R， 还有图书肯定有价格，对不对？嗯、有价格，然后图书有上传的时间，对不对 ？P time， 还有描述，还有书，还有都有图片呢、嗯。图书的图片，对不对？我叫 P I C 行吧、嗯。然后还得有描述介绍，也就是概要。D E T A D E T A I R， 这是概要，对不对？那需要有这么多属性，当然了。嗯，咱们这个是比较好理解的，所以咱们加那么多属性，对不 对？如果是不好理解的一些数据的话，我们得分析。咱这实验环境，我就暂时用这几个属性，可不可以啊？嗯。然后书名呢，咱们就是要差所有字符串，咱们用差。比如说50个 ，not 非空，缺省值为 D E F 里边的缺省值为空字符串。然后出版社呢，差，比如说80个 ，not 非空。缺省值为空字符串，然后作者差30个 ，not 非空都是字符串的，对不对？嗯、空字符串，然后价钱咱们用整形的，因为价钱咱们用 double 型吧 ，D O U B L E double 型 ，not 非空，缺省值为 0.00， 好吧？嗯。然后呢，时间咱们用整形的，为什么时间用整形的？因为存时间有错，对不对 ？not 非空。确认值为零，然后呢，图片咱们用字符串差，比如说30个，这个咱们先大点吧，因为咱们上传的图片的随机那格式我忘记了是多长了，对不对？嗯。你看你最好呢，咱们图片名多长，你这块就写多长，对吧？然后 not 非空，确认值为空字符串，然后这块是描述文本的，行不行？嗯。啊，就不非空了。然后 primarMARYKEY 主件谁呀、啊、ID 是主件，索引呢，查询索引的话根据你作为的查询条件你再去加索引，对不对？不需要，先不加索引。好，我们把这个你可以导入，也可以直接在命令行怎么的 USEBOOKSTORE， 你可以直接粘贴一下，好，没问题，对不对？然后 BOOKS， 这样的话我们输入这表结构就有了。你看一下你建的表结构跟这个一不一样，对不对？或者你把我这个拷过去，你可以直接运行一下。对。但前面别忘了还有一条语句，什么 ？C R E T 创建 D A T B S E B S E date， 然后是如果 not E X I T S book S T O R E book store， 对不对？创建数据库，如果不存在就创建，然后 U S E book S T O R E。这样的话我们直接粘过去，你程序里边是不是就可以有了？好，这就是我们这节课跟大家介绍的什么做一个模块的基本的结构的一个建设和表的一个建立，对不 对？那下节开始咱们就开始正式的开始写增删改查，好吧？ 好，谢谢大家，这节课我们就先教到这里，下节课咱们继续完善图书管理这个例子。 好，再见。初学者在学习一门编程语言时，总结能力非常差，胡乱学习，对学习的内容和方法没有掌握，对行业的发展毫无了解，对自己的未来也很迷茫。为此，峰哥推出每天60秒语音，为你答疑解惑。加入峰哥微信公众账号，让学习成为一种习惯。用微信扫描二维码，或者搜索高乐峰兄弟连，出来一个高大威武
有内涵的帅哥就是我了。点击关注，我就会天天骚扰你。